有请主持人赵川。谢谢，谢谢现场的观众朋友们，谢谢大家。欢迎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走进天津卫视的大型情感节目《爱情保卫战》，来看一看今天请到的几位老师是谁。他们是著名的媒体评论人俞伯宏俞老师，欢迎俞老师。著名的节目主持人莎娜老师，欢迎莎娜老师。陆琪老师，欢迎。涂磊涂老师，欢迎。了解一下这位嘉宾的基本情况，各位请看。我俩在一起快一年了，我下了很大的决心才接受他，但我现在还是觉得我们不太适合。我真心想跟他好好过日子，为了他我付出了很多，可他一点都不领我的情，还总说我幼稚。他就根本不考虑我的感受，就是一个小孩，我感觉跟他在一起很累。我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他，可他的未来里从来都没有我，还要跟我说分手，我感觉我很心寒。我爱着你，为何你的世界里没有我。来，掌声有请这一对，有请。贾先生27岁，来自唐山，服务员。王女士42岁，来自唐山，酒店前台。有请两位，有请。欢迎两位哈。大家好。好好好，你怎么暮气沉沉的？27岁的小伙子啊，没，心里有一些压力，因为他要和我提分手。哦，有压力哈，您这保养的可以，看着好年轻，咋认识的呀？两位？就是有一次我开车把他车给碰了，因为当时我着急走去上班，我就留个纸条，就留了个电话号，让他去过后联系我，把你车碰了，该怎么解决怎么解决吧。剐蹭事故是吧？完了后来他都跟我联系了啊。联系了，把这车的事儿都弄好了，就感觉挺对不住他的。他修车呀，干嘛的？我得踏班嘛，我就请他吃顿饭，就认识了。当时我下班，我在饭店上班嘛，下班的时候比较匆忙。你在饭店做什么工作的？后厨。饭店厨师。厨师挺好啊。然后呢？事后，我感觉他的为人处事啊特别好，特别细心啊，我想追求他。当时我也没有那个心，我都特别放松跟他聊天。后来他跟我说，他感觉跟你聊着特别舒服啊，然后就开始了，就我俩就是一年了吧，快一年了在一起。就我就发现他好多事儿就特别幼稚。原来不是饭店厨师嘛，一个月开的这个工资也挺可观的。然后为了我呢，他就不计任何后果的就把那份工作给辞了。辞了啊？辞了干嘛呢？辞了他来，我也是一个酒店的这个工作人员，我们是星级酒店嘛，是吧？您是做什么的？前台。他吧都是想过来离我近一点，然后追求我嘛。他来我这边应聘厨师，他没应聘得上，他就应聘了一个小服务员。服务员的工资你想您特别就从厨师到了服务员是吧？对，你就这种事情就一个成熟男人他是不会做出来的，就特别不靠谱。哎，怎么想的？当时都是因为我们俩这个，他的酒店跟我的小餐馆距离不有点远吗？我不在追求他吗？我俩是，哎，我辞我这份工作上他那边学厨师，我都当厨师，学别的岗位我都是在应和级。那你先应聘上之后，你再把你的工作辞了啊？那你知道我当时我想今天我就想他了，我想马上都见到他，我都得立刻马上我就把工作辞了。去了他那儿都缺服务员啊，我呢本身我跟人干餐饮。不是你来了之后，你跟主持人说说，你说给我造成多大的这个不良影响？他到我工作单位了是吧？没事，有事没事都上我那前厅那块去跟我斗两句。你说把我当成什么人？你看这肯定是不稳重对吧？我怎么不稳重了？我是追不是说你不稳重，就是这种给的这种感受，就给人影响不好，你知道吗？没正式营业，他说不忙的时间，哎，我去到你那儿，哎，跟你说会儿话，说得漂亮了，给你送点水，是那么回事，你表示我对他的那个暖心。他有事没事他就给我送吃的呀，给我送喝的呀，而且更过分的就是，还有过分的呢啊！他买衣服给我，买衣服买包给我送，我不需要你给我买那些东西，知道吧？你让别人怎么看我？我作为追求者，给我喜欢的人买东西，哪个女人不喜欢说自己喜欢的给他买这个买那个？那我喜欢吗？我需要吗？我衣服我够穿，我有衣服穿，我不需要你给我买那么多。我有我的一份心意，那是你对我心意不理解，对不对啊？这是。不是，
就让别人感觉我好像虚荣心特别强了。明白明白。我跟他要的这些东西，对吧？你别人咋看我呀？是是是。还有他比我小这么多啊，那别人说啊，你说他怎么找的这么一个小男生啊？这是你自己的想法不对，对吧？但爱情里没有年龄的界限，不是你说对吗？是是是是是。我问问，刚才都忘了问了，您的情感经历能不能简单的说说？啊，我是离婚的。哦，离异的。带一个女儿。多大孩子？今年15。哦，闺女都15岁了。嗯啊，那是。你说这么一个妈这么多年来带孩子也不容易是吧，突然出现这么一个年轻小伙子，那我现在理解了。您闺女知道你们俩谈恋爱的事儿吗？嗯，知道。啥态度啊？我闺女挺喜欢他的，就是跟他那种中间那种感觉就像哥们儿那样。哦。但是就是问题也出现了，刚开始吧，就是他们这关系还挺融洽，我感觉哎也挺好，挺难得的这种关系是吧。但是时间长了也出现问题了。孩子有一次啊考试没考好，老师说把卷子拿过来让你妈把字签了，回来让你妈来学校一趟。结果这个卷子我没看见，字也不是我签的。谁签的？他签的。回来上学校去谁去的？他去的。我没去。不是，你以什么身份去的呢？说是孩子的，就是跟他妈搞那样关系不合适，我得以他哥的名义去代替他去的。哥的名义。谁让你当时怎么说的？我就是这件事儿，我就觉得太荒唐了，太可笑了。但弄得我闺女现在已经都是啥话都不跟我说了，你知道吗？对，你闺女跟他特好。对，跟他好了，有啥事儿他俩在一起商量。而且这孩子成绩已经下降了，谁造成的？原来就是我闺女成绩一直都挺好。他的意思是我造成的，我跟他闺女走得特别好。他们俩没事就礼拜六日出去玩去喝去。我闺女现在为啥跟他喝酒啊？喝饮料。吓死我了！就是孩子现在有什么事儿啊？哎，我想上哪玩去了？就招他，我想吃什么了，招他。但是他现在正处于关键期，学习的关键期。他今天带他玩去了，明天带他玩去了，他就学习。那我不能一直带着这孩子出去玩吗？毕竟说孩子周六周天都有补课，那我只不过带着孩子放松一天或者半天。那他学习成绩是不是下降了？是下降了。对呀，他还冲动，就是他还跟我前夫有一次动手打架。为啥呀？因为孩子那两天生病了，他这个前夫上那看孩子来了。那天不是看孩子，就是那次啊，我闺女她爸送我闺女回家，那两天孩子身体不好，咳嗽呢。然后送回来了，送回来吧，还没走呢，他这会正好就找我来碰上了。在他碰之前吧，我跟他爸是就是堂上话隔几两句是吧？隔两句他就说啥，孩子这儿咳嗽了，你照顾照顾，你别忘了就净搞对象。我就因为这我也不爱听，对吧？因为孩子我知道他吧。您跟您的前夫有一些争执是吧？对，但是我也能理解，孩子有病了，他爸肯定也着急呀。他正好过来听见个人儿，不问青红皂白，上来都质问人家。那我为什么不质问他呀？那孩子有病，那也不能怪你当妈没有照顾好啊。那你可以作为一个男人，一个成熟男人，你可以好好说，对吧？我跟他好好说了，挺辛苦了。本来你没跟他好好说，有口头上的争执，我都心里头我想。这不是欺负我女朋友吗？我心里我这有情绪，我都说他，我说你咋还不走啊？你在这干啥来了？对吧？你说孩子有病也不能全怪一方吗？对吧？孩子有病咱们可以治。没有他说的这么温柔，是我的那么个意思。他动手他。哦，你动手了？是我动手，我生气，但是因为我前我没理他，就觉得他。是吧？然后呢？但是没控制那情绪，都想着。他欺负我心爱的女人，我生气，我都上去都说两句，还不听，还不走，主要是给我个眼神，我这啥意思？你在门口站着说，人家咋走啊？那门口这么宽呢，他不可以走，非得说从我的中间过去？你这属于较劲的臭小子。就是让我当时就让我特别难堪，主任，你知道吗？我特别难堪，他就特别不成熟，就长不大的一个大男孩。你要是一个成熟男人，你可以说，哎，怎么了，对吧？你我怎么长不大了？我不想保护你吗？他妈妈也挺辛苦的，我跟他欺负你，他妈妈也心疼，对吧？你就不要埋怨了，是吧？哎，你该干嘛干嘛去吧。但是他当时没动手之前，你心里是不是还挺暖的？觉得你看对我还不错，是还是不是吗？有一点，就是还是享受这个过程嘛。就因为这个事儿要分手吗？不是，还有。还有哈。太多事情了，他。啊，最主要分手的是啥事儿？他搬着大行李小行李来我这儿住，这个事儿就之前是怎么回事啊？他跟我商量，那个主持人打断，这事我说，我不让他说，这事是怎么回事呢？就因为他的孩子这两天生病了嘛，我现在我搬过去，孩子在家想吃什么给做点，就是为了说照顾他们娘俩。但是我出于好心，我这么做哪有错？主持人，我问你，
要是你这么做吗？你愿意做你就做呗，你拿个保温桶，你跟我们娘俩带来不也一样，不也能体现出你对我们的爱吗？那保温桶，那你就非得搬过来住？那我搬过来住，我也没说非得跟你在一个屋住，你可以跟着孩子一起住啊。我不是说在你那个同在一个屋檐下照顾你们母女，人家不需要。赶紧跟我商量，我能不能搬你那儿居住的，我照顾你们娘俩？我说不行。我就觉得两个人不再谈到结婚的情况下，你就不能来我这儿住，影响不好。然后他哎，表面上挺好，那行行，我尊重你，我尊重你。他总是这样，表面上尊重你，但是他根本就说不到他心里去啊。然后他就自作主张的把他的就是现租的房他给转租出去了，自己拎着大包小包的拎着行李都上我这敲门来了啊。我一开门一看，我当时就明白，我就生气了。你这不是逼我呢吗？你这是尊重我吗？那我怎么能逼你呢？我大包小包，你不没让我进门吗？我不同意。你不拒之门外了吗？就不对，就不应该。不是，后来你让他住了吗？没让他住，把我拒之门外了。我不也是挺好吗？我就不理他了。不好呗？咋不好啊？我是来照顾他俩的，人家他不让我进门，不需要。咱俩时间太短了，我已经发现很多问题存在了，还没等这些问题消化呢，你都搬这儿住了你。我接受不了，我真的接受不了，我太累了，一件事接着一件事，一件事接着一件事，孩子的事儿也是，你说，已经出现我闺女现在都已经不跟我好了，你知道吗？主我就跟她好，哎呀，这，就我觉得我闺女就特别，她说妈妈你现在就特别苛刻对我，就我本来我学习那么累，完了那我想放松你也不让，现在就弄得我闺女我们家俩关系都不好，你要再来我们得多乱呢。主持人，咋这么说都不对了。那孩子和我走得近，说关系好，那这也是我的错，我也不容易啊。所以就是因为他要强行搬到您家去住，您才提出的分手，是吧？后来他还喝酒，喝酒，喝酒给我打电话啊，就越来越过分，越来越过分。都因为他把我拒之门外了啊，我没有地方去，这但是我的房子不转租出去了吗？谁让你转租的呀？我没成想说他把我拒之门外，当时我都有情绪了，我对他这么好，哎，他还不领我情。他总说我们年龄有差距，他总说我幼稚，我哪幼稚了？主持人问你，我所做的一切，我都想说把我最好的面我展现给他但是呢，换来他呢总是对我的不理解。因为这个事儿，我都找我的兄弟啊、哥们儿啊喝点酒，因为我是有意识的喝酒，没有喝到断片，有意识。我说我拿起手机，我给打电话，我说喂，我说亲爱的，我说那个你喝多了你就没有意识，你都控制不了自己了，你才会疯狂给我打电话。他就是11点12点他就那个点钟给我打电话，因为第二天我还得上班，我闺女还得上学，他真的就特别打扰我，因为我的电话我不能关机，我关机了吧，我父母年龄也大了对吧，万一家里有个啥事儿得联系得上我，我不关机吧他就在这打，真的我就特别累。事儿听得差不多了，想问几个问题好吗？这个你对未来的打算是什么呀？本身我追求他，我在现在压力都已经很大了，我想说离他近一点，让他我压力也大，先磨合一下我们俩的关系，我俩稳定了，我可以自己说单开一个小饭馆，我可以自己干啊。你打算创业去？对，打算自己创个业。不是我们俩都不合适，你说那些东西有用吗？你听人家先说嘛，啊，你说，我想简单的给自己弄个小事业，是吧？等事业好了，哎，照顾他们母女，然后我都想搬到他们家住去，想跟他，其实也不是结婚啊，只是搬到他们家住，是这意思吧？结婚，但是我得一步一步来。行，听明白了，听明白了。所以现在您是害怕了，对吧？我太累了。你想分？但是分不掉这个手，他纠缠你，是那意思吗？你听听老师们怎么帮你分析好不好？来，我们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男生，你认为你成熟吗？我认为我成熟。是不是多少有点自欺欺人？其实对你们这一段爱情能走多远，你心中也是没底的。王女士，很显然你认为你们两个人的爱情最终会坐然打水一场空，这是你最恐惧和担忧的。虽然我们说从理论上讲爱情年龄它不是距离，但是现实生活告诉我们它往往是一个大问题。王女士的有些担忧是有道理的，
今天你认为爱情是可以超越一切的，但是等到有一天你从男孩变成了男人，你的思想可能你会发生改变。如果等到那一天你不再为感情而坚持的时候，满身受伤的是他。所以很简单，面对这样的一种状态，你确实有对他真诚的爱。如果说王女士也接受这一切，我鼓励你们，我们勇敢地去挑战，我们走自己的路，让别人去鼓掌没事。关键今天你爱了这一个女人，她内心痛苦，她内心恐惧，如果你真的爱她，我还真建议你放手。你要考虑她的这样的一种感受，爱情有时候真的不能自私。谢谢。我问问王女士，你知道就是当一个男人真正投入到一段感情的时候，他那种爱就是会非常幼稚的，你理解这种爱吧？我理解。因为每一个女人都没办法抗拒一个对自己特别特别实心实意特别好的一个男人，因为这种温暖的感觉其实是你需要的，可是你也承认你没那么爱他，甚至说你没爱上过他。贾先生，你介意他没那么爱你吗？跟你在一起的话。不介意。那你所做这么多努力是为了什么呢？就要跟你在一起，只要他人跟你在一起就行是吗？那照你的意思，我觉得很多事是以后慢慢磨合来的。你觉得感情是你要的是感情，不要那种恋爱的那个爱是吗？可是我告诉你这不现实。对，他现在也是这么幼稚，就是当一个男人真的爱一个女人，这女人心里没他，我觉得他应该介意。你现在可能只是在跟自己较劲儿，反正就是要感动他，可是最后他真的跟你谈男女朋友了，然后这种是因为感动而跟你在一起的，你不觉得心里面会很难受吗？所以我觉得你现在可能只是在跟自己较劲儿，就确实你的爱很真诚也很打动人，可是你要明白，如果打动到他的话，他不会觉得这是幼稚，他会觉得我会好好珍惜这样一个实心实意对我的男人。所以你们两个人问题不是年龄，年龄不是距离，爱才是距离。所以你想明白这一点再继续接下去要不要追好吗？好。好，就说这么多，谢谢。王女士，你很有魅力，男生那么喜欢你，我觉得这里面就不存在什么年龄的问题，爱情就是爱情，唯一的问题是人合不合适，不是年龄合不合适。所以王女士，首先第一点，不要因为年龄而产生任何不良的心态，男生这么追求你，而且你过程中接受了他，那说明你也开心过，是吧？好，问题在于你说他的幼稚，其实我听懂了，你没听懂。为什么说你幼稚？他不是不能接受你这个人，他不能接受的是你做事的方法，因为他要承受的不是你这么去对他拼命的追求，他要承受的是未来和你在一起之后的生活。但是他发现你根本没有办法去搞定他未来将要面对的生活，他当然觉得你幼稚啊。他一想到自己将来要那么麻烦的一个生活，要面对那么多人，面对自己的前夫，面对自己的亲戚朋友，他不觉得你有足够的能力和他一起面对，不觉得你可以站在他身边一起面对。你幼稚在这个地方吗？你根本还没有看明白这个问题的症结吗？你还在打着包袱想上他家去住，他本来就已经没法面对了，你住进去不是更没法面对吗？你说你要创业你就好好创业啊，你用自己的事实证明告诉他，我就是一个成熟的男人，我现在很独立，我现在可以和你面对将来有可能的流言蜚语，这才是你应该做的嘛。所以你爱他请用事实说话，不要用你的态度来说话。就这样。你其实我觉得没有接受过他，你就觉得这男生挺有意思的。也不是，他做了一些，就做了好多让我感动的事。是啊，感动。这种感动的事在你看来是有意思而温暖，
但是不能成为你生活的常态。年龄差异不是每个女人都有这样的自信去跨越的。事实上你不是接受不了她，你是接受不了你自己，尤其是当她的出现更让你无法接受你目前的状态。虽然你觉得她幼稚，但是你曾经也很渴望能够像她一样幼稚无拘无束。爱情本来就是做些幼稚的事情，什么点个蜡烛放个烟花之类的。但我不是那个年纪了。你不是当你在说这句话我已经不是那个年纪的时候，你知道你是一种什么状态？你在时时刻刻地告诉他，我已经是个老人家了，我欢腾不起来了，这生活我折腾不起来，我折腾不动了。你处处都在跟他说这一些，显然他的那些所谓的青春冲动没有把你带上青春洋溢的步伐，是你自己接受不了自己，你接受不了在这个时候有一段感情。所以如果你觉得他不能足以成为你将来生活的承担，你跟着他觉得特别累，他的那些青春我也感受不到美好，我只是觉得幼稚，那你就今天干脆就别出来了。等你什么时候你能接受自己还能够拥有一段美好的婚姻生活的时候，你再去谈恋爱好吗？就这样。还是有喜欢的，要同意陆琪老师的观点，就你现在要做的事情超过了他对这段情感可以承受的能力了，他无法面对了。这个我特别同意陆琪老师那个分析，别在那个酒店里了，天天看着他也会烦你的。自己去创业，做好你的厨师，你真对人家好，就人家说的，时不常你让伙计送个便当上去，对吧？这不就行了吗？你要真的爱他，就让他轻松一些，好吧？好的，没错。啊，所以你跟他的这个是分手，还是继续交往，还是有尺度的交往，你给他划清楚界限就好了。接下来一起进入抖音真情60秒。自从我遇见了你，我感觉你这人特别好，而且咱俩聊得也特别合来，真情难遇，真爱难寻。我会努力用我最好的给你，我会改，我会用我最大的努力改。我希望呢，在以后呢，你能接受我。刚才我也听了老师们说的，就可能是我真的现在还接受不了我自己。你不要在我身上再浪费时间了，把你的这份真诚，把你这份爱去给适合你的人。谢谢，请你尊重我。好，谢谢两位，请回吧。来，请关门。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欢迎大家登录优酷视频、腾讯视频、爱奇艺、搜狐视频观看节目的完整视频。来吧，看他们自己的选择，请开门。来来，虽然在家里你主外我主内，可你为什么总把我当成一个佣人来使唤？你失业在家，我出去挣钱，你做些家务打理家又怎么了？我一直都想出去闯一番事业，是你不支持我，才让我一直憋在家里。我真的希望你能脚踏实地成熟一些，这样我们才能走得更远。掌声有请这一对，有请。小智39岁，来自河北，自由职业。何女士47岁，来自河北商贸公司。来，有请两位，有请。欢迎两位哈，是都离异对吧？对。有孩子吗？各自有。您是有孩子的，您呢？我也有。跟你们吗？我女儿和我在一起。你呢？我是前妻带走了。啊，认识几年？我们认识2年了。现在的生活状态什么生活状态？是这样的，就是我俩现在在一起了，但是现在是呢，他主外我主内，然后现在家里现在的活啊基本都是我来做，然后呢我想出去找工作啊，他也不乐意啊。啊，现在我感觉我在家就像个男保姆一样。就是我和他认识不久，他那个公司啊就倒闭了。那时候呢，我工作上正是特别忙，家里外头都得我一个人，我也有点忙不开。我说那就这样吧，
你先也别着急找工作呢，你先帮我打理一下家啊，家用呢由我来出，你也别有心理负担。哦，另外呢，你要是有一些出去应酬呢，我也给你足够的零花钱。哦，就暂时咱们这样也属于各取所需，互相帮助。哎呀，您这买卖做的哈，各取所需，互相帮助。一个月给多少零花钱在家用啊？一般我们家用大概有5000块钱吧，他零花钱有5000块钱。您女儿多大？啊，上初三了。这女儿的生活也是他打理？就是他接送上下学，带她上辅导班，回来帮她补习补习功课。跟小朋友关系怎么样？还行吧，反正我对他挺好的。啊，不是，这似有难言之隐哈。因为他没时间嘛，然后我平时就是我来带孩子，接他上学放学，然后带他去辅导班啥的。但是孩子啊不太尊重我，就有一回啊，学校开家长会，老师问我，你是孩子的父亲吗？是吧？然后这个他闺女在跟前，他说，我跟你说，他是我家里请来的叔叔。我感觉我听了心里特别不舒服，后来跟他妈说一事儿了，他妈也没找孩子谈那事儿。我感觉他好像就也是这么认为的。哦，实际上不是，这是您什么人呢？您还没给我们介绍呢。这个就算是男朋友吧。什么就算是男朋友啊？实际上我们就是已经生活在一起了。我觉得，那他是谁呀？也算是我爱人。你什么要也算是你爱人？你这男朋友就男朋友，对吧？啊，结婚证就在您心里，他是谁呀？在心里他就是我爱人。哦，在你心里他就是你爱人，你看。对。所以您现在是要工作去是吧？对，我想出去工作。你不愿意让他去？也不是，就是你看我刚才也说了，就是他暂时也找不着工作，就是差点的工作呢他也不愿意去。啊。然后我就说现在家里也需要一个人是吧？我说如果说你出去工作了，我在家里打理家里也可以。说实在的，我在外面打拼了这么多年，我也确实觉得挺疲惫了。是，我愿意有一个人帮我分担。你分担这半也行，分担那半也行，只要有人帮我分担，不能两个人都去工作，或者两个人都窝在家里，不行。您自己在做公司是吧？我也是给人打工，但是我在公司呢是一个高管吧，算是收入也不错，工作上挺忙，晚上也经常加班。哦，那你怎么个打算啊？哦，我想出去上班嘛，但是他现在把我窝在家里了，他就让我把家里块让我全归我了，他一点不管了。那你出去上去呗。我现在不是找工作不是那么好找吗？现在也没找。哦，你没找着啊？啊，然后我跟他说了，我说要不他去咱公司上班吧，然后跟他说好几次了，他也不同意。也不是说我不同意他上我们公司来上班啊，他呢原来做的那个工作呢和我们现在的工作隔行如隔山，也是风马牛不相及的。我说现在我们那儿呢也缺人，我们那边也经常招销售人员。啊，以你的学历和你的能力胜任这个应该是完全没有问题啊。但是他呢说我要做管理层，我要做更高的职级。我说现在啊我也做不到，因为我们所有的人包括我在内也都是从最基层的销售做起，包括我们公司的老总都是一点一点的上来的。听明白了，你是想走捷径呗，就通过他的关系你到人公司去谋一高职吗？是这意思吧？主持人，这样就是我之前呢我这个公司是个网络公司，然后之前呢因为这个公司经营不善然后就破产了，后来我这个工作就失业了，然后一直都没找到合适的工作啊。但是差一点工作我也不愿意去啊，但是他们公司这块也需要这个网络开发这块，就我想啊，就是直接到他们公司，他不也是在公司上班呢吗？他也是高管，跟老板说一下，这不就可以去了吗？这不是走捷径吗？我都需要的是一个契机，咱们能力是不差的。我就是认为你再有才能是吧，你也是要一点一点让大家看到你的才能。你从基层开始做，领导眼睛也是很明亮的是吧。我说你就是怀才就像怀孕一样，你得通过时间一点一点的显现出来，大家都能看得到。甭说我那不是一把手，我就是一把手我也不能这么安排，就是你必须得一点一点。那他在您家那个工作岗位干得怎么样，满意吗？你让他自己说吧。说说啊，干得好吗？啊，他家这块吧活太多了，就是你说家打扫卫生啊，做饭洗衣全都归我。他媳妇吧跟别人还不一样，他洗衣服要求特别多，好多衣服还得要手洗啊，洗完了还得熨，熨完了吧他说还不行，还有毛一个都让我摘。我感觉洗个衣服都比这故宫修文物还麻烦了。是不是太夸张了？大家听的是不是太夸张了啊？咱们大伙都知道真丝的衣服是不是得手洗啊？
而且这水温不能高于40度，如果你乱洗的话，这衣服就废了。我也知道他以前没做过这些事儿，我就是告诉他这个应该怎么做，他就觉得我要求太高了，很不耐烦。然后呢，其他的衣服就是我没有特殊要求的衣服，人家就胡乱往洗衣机里一扔，把我的外套居然跟床单一起往洗衣机里一塞。你说那个被单是纯棉的，它能不掉毛吗？洗完了之后，那白毛粘在这个黑外套上，大家能想象的是一个什么状态呗？拿出来之后，我也没说别的吧，我说行啊，已经这样了，你把它烫一烫，烫一烫，烫平了，然后拿那个粘毛的把它粘干净了就行了。稀里糊涂粘完了拿过来，我说再粘粘行吗？这就有点翻脸了，就要急了。这是属于工作态度和工作能力都不行是吧？我也能体谅他没做过这些啊，我也没说别的吧。啊，主任，这是这样的，就是以前这些活啊都是我前妻来做，我都没有干过这活。你说我衣服给你洗了就很不错了，我也不是洗衣店，我是你的另一半啊，你干嘛要求这么高啊？家里这点事儿吧我得干，他办完事我也得去，每天两头都得跑。啊，啥意思啊？老头老太太的生活都能自理，你说还能有啥活？我家的事儿，我家的事儿我都我料得理。他爸妈那儿我也得去。有一回我去他爸妈那儿，然后他爸妈说那个这儿有旧家具，你帮我扛楼下去吧。我看你挺沉的，我说咱们请个那个搬家公司的吧。他爸不行，他说非让我搬。行，那我硬强我搬下去了，后把我尖子压青了。我从小到大我都没干过这么重的活。我不得不插嘴啊。如果说光听他一面之词，大家都以为是不是把大衣柜五斗柜都让他一个人搬下来了。实际上就这么俩床头柜，知道吧，就俩床头柜让他给搬下来，说没用了。这床头柜其实是那个实木的，挺沉的，没搬过不知道，特别沉。实木的它又不是实心的呀，那里头谁给塞了俩铅球，有那么沉吗？那你说我好好搬下去了，挺沉的。你这要真到人家做了姑爷做了女婿了，这丈母娘说把柜子卖了，你不是也一样要干这活吗？是是，我觉得就那俩小厨，我要是当时在的话，我就能把它包下来啊。行，工作态度不好，其他的你满意吗？一开始的时候确实按我们家家务活啊，他分担了挺多，干了没几个月，也撑死俩月啊，人家就开始特别聪明，人智商绝对高啊，人家就开始收拾屋子洗衣服这活人请小时工来做。这活都让人小时工干了，那你还干点啥呀？那我得盯着小时工干呢，而且我找的小时工都是专业干的，他要不他也是干我说我干的不好，然后人家特别危险的活我也可以不用干了呀。听明白，你自己给你自己升职了。那做饭呢？他说干的不好吗？是吧，做饭本来他实际上他做饭还挺好吃的，我们对他这个饭做的还都挺认可，后来人饭也懒得做了，超市买回点熟食切切给你摆上了，想吃炒菜吗？外卖。我就跟他说，我说那外卖那个东西啊，经常说。那您那生活费给加了吗？不，生活费没加，是没加。那你就别管人家了，说明人家用得很好嘛，还是那么多钱。但是那个外卖没有增加预算的情况下，还完成了工作。你哪怕你就给我们做口灌面汤，热热乎乎的，也是家做的，干净卫生啊。啊。啥也不做了，你这点时间都留着干啥用啊？天天在家待着呀。干啥呢？问你。他这个成天的就是我点外卖吧，其实我有原因的。外卖我可以每天都是换这点，这样他孩子块吃的也挺丰富一点啊，不至于说每天特别单调。这成天也嫌我闺女给他捣乱，我说让他辅导辅导孩子功课，你给孩子辅导辅导作业，也属于人尽其用是吧？物尽其用，人尽其才呀。不是您到底把他当什么了呀？我现在听着也迷糊了。您就一个月花了10000块钱雇一管家回来啊？我也不是，实际上我还是那句话，如果说他能出去挣钱去，我在家这一些我都能做。那您属于挤的人呢？你们在一起多久了？一共在一起从认识到现在有2年了。哎，有考虑过结婚的事儿吗？结婚我倒是他总张罗说要结婚。那您呢？我就是认为我们这个还不够成熟。提过几回结婚呢？我提好几次了，我感觉我俩也待2年了，时间也不短了，这个结婚证也该领了，然后跟他说好几次，他推推脱脱的，他就说不愿意。其实吧，我也不是说不愿意跟他在一起，是吧？但是我总觉得这种再婚的家庭，关系比较复杂。首先，我女儿这块还没有完全接受他，另外呢，就是，反正总而言之吧，你看我俩都经过过一场
失败的婚姻，我呢是和我前夫离婚七八年，我始终就是单着一个人过，一个女人带着一个孩子，确实是也挺不容易的。对呀，那现在不是有人来搭把手了吗？也就是说这两年，但是我上一段的婚姻给我造成的这种心理阴影吧，至今也属于挥之不去。啊，通过这两年对他的考察，您觉得他还不是合适人选，对吧？怎么说呢？我并不排斥他。自从有了他以后吧，从情感上呢也有了一些寄托。以前我都是一个人下班回来，忙里忙外的，忙完了挺冷冷清清的。自从有了他之后呢，我过生日的时候给我准备一个蛋糕，插上蜡烛，也挺让我感动的。理解理解理解啊，但是还缺一点勇气是吧？那你怎么看他不同意跟你结婚这事儿呢？你提了你说我俩在一起两年了，然后呢我对他这个闺女都挺好的，就是我认为他总是拖拖不想跟我结婚的话，他可能感觉就他不是跟我真心的。你说我要是对你不是真心的，我是不是我们公司有什么重大的场合我也带你出席了，当时介绍你也是我男朋友是吧，我公司的同事呢跟他一口一个姐夫一口一个姐夫的这么叫，我也没有否认吧。说实在的，从我心里已经把你认可为我的另一半了。你说我让他们去找工作，他认为我是他另一半，他是应该去努力啊，去帮我跟老板说一声，帮我磨职位啊。咱先说这个结不结婚的事儿，您干嘛非要说工作的事儿呢？结婚呢，他得一直拖这事儿啊。今天谁要来的？我要来的。我就问他一句话，他愿不愿意想跟我再走下去？如果愿意的话，就马上跟我结婚；如果他想拖的话，那我俩就不如干脆就分手。咋这么着急结婚呢？我感觉我俩两年了，了解对方也挺多的了，反正我对他也挺是真心的。这我家里啥都管了，然后呢，现在是还没有个名，还有那个名不正言不顺。有了名分之后，你准备在这个家里承担什么呀？我还是愿意出去我自己的打拼自己的事业。所以说如果结了婚的话，你就打算出去工作了，对吧？对。事儿就摆在这儿了。在一段婚姻当中，两个曾经有过婚姻经历的人，实际都想要自己这段婚姻的利益最大化。你们听听老师们的分析吧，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你们的矛盾和是不是再婚没有关系，而恰恰与你们不同的人生观、价值观和婚姻观是有关系的。恕我直言，小芝，你现在的经济基础怎么样？现在我应该是待业在家嘛，也就是公司倒闭以后一无所有了。对。何大姐，你是股东又是高管，你有资产吗？有一点。老师，你可能还有些不了解，我其实不是因为他的有多少资产而跟他在一起，就是我没这么说。我是因为我跟他能聊在一起，因为我之前那段婚姻啊，就是因为我两个人学历太差距太多，然后聊不到一起。我跟他到一起之后呢，我感觉我们俩聊得挺能。这里有一个非常大的问题，你耿耿于怀，原来是有自己一份事业的，虽然失败了，现在耿耿于怀的是在他家像保姆一样的做家务，其实你是不善于做家务的。那当初你为什么要答应他说我愿意承担你全家的家务呢？他的女儿为什么显现出对你如此的不尊重？因为在孩子的眼里，你是靠他妈养活的。你们即便是结了婚，如果继续这样，那你可能也直不起腰抬不起头。一个男人只有输得起才赢得起，我们不能在哪里摔倒就哪里躺倒啊。也就是说，这样的状况下，你不是通过他帮你去找工作，自己去找工作。我东山再起，我重振雄风。如果说你拿出了这样的一种勇气姿态，何大姐一定对你另眼相看。你应该证明给她看，你看中的并不是她的资产，而是真心爱这个女人。等到那个时候，这个女人不用你催，她也急着嫁给你。谢谢。刚才于老师说的那个观点我不太同意，我不太觉得你可能是看上他的资产，而我也更觉得在这段关系当中可能是何女士更占了便宜多一些。
你们俩首先一上来聊所有的这些你们两个人之间的问题和事情的时候，我一丁点都听不出来情侣的感觉，我一直觉得是雇主和被雇佣的人的之间的这样的一个关系，他在挑毛病，你在跟这个领导反映，哎呦，我这个工作没做好是因为什么，没有经验也好，然后说我干累了，好了，我换一种工作方式，我找别人来帮我干，这回你挑不出毛病了吧。对于何女士来说，您现在的心思根本不在恋爱这件事上，您的心思全在事业上面，只是找一个伴儿，给你一些事业回到家之后的这种的温暖的感觉，甚至婚姻于您而言可有可无，因为你过毒了，就过惯了一个人，我一个人也苦日子也过来了，现在自己过得挺好，多了一个他，哎，帮我分担家里的事儿，安排好了。所以您回到家对他的这个态度是什么？依然带着您领导的那个颐指气使的劲儿，我指挥你干这个，指挥你干那个，你让他感受不到你对他的爱。如果就这样的位置而言，两个人都舒服，那好，你们继续舒服下去。但如果一旦有一个人觉得我要的不是这样的感觉，那这种关系可能就真的到了要结束的时候了，好吧？祝你们幸福，谢谢。小智，以前做互联网的，做了多少年？做了有快十年了吧。我其实，在你们整个关系里面，我还比较同意沙老师一点，就是我感受不到你们之间有什么尊重。他在说起你的经历的时候，其实带着一种不屑的。但是有可能你确实是一个眼高手低的人，因为你想你在家里面说做家务，到最后你找了个小时工，是吧？你到处跟人吹嘘自己过去，结果自己一份工作都没找着，眼高手低，我觉得是个客观的评价啊，这是一点。第二点，39岁的男人没有工作，我从来不认为在这个时候你应该想到的竟然是结婚。在这个时候你考虑到结婚，我只能说你是作为一个失败者，你希望有一个家庭，你想舔自己的伤口，但是能够愈合一个失败者的伤口，只有自己重新去找到自己的自信。这个自信不是做一些你不适合的事情，也不是说我托你去帮我去怎么样，重回原点啊，一样的。我开完公司我失败之后，我就重回原点啊，我回头发现我自己什么技能最强，我发现我写书最强，我就从一开始很不知名的小作者开始写起，一样的，就是重回原点，没有什么捷径可找的。我觉得你现在不应该考虑结婚的事，你应该考虑你的将来在什么地方。你是做互联网哪一块的？Java 的。你是做 Java 编程的？对。你觉得你现在以你的 Java 技术再出去应聘一个开发工程的这个程序员去码代码，你觉得你一个月能挣到10000吗？你应聘得到10000块钱一个月的工作吗？也许吧。也许你心里很清楚，凭你现在的本事出去找份工作，你拿不到10000块钱一个月。其实男主外女主内，或者是女主外男主内都没有关系。夫妻之间谁擅长干什么干什么，但有一句话说得好，这个世界上的事情从来就没有应该或不应该，只有愿意或者是不愿意。没有谁应该主外应该主内，只有谁说我愿意为了这个家付出。如果一个男人是经济可以独立的，挣得到钱，但我放弃，我愿意在家里做奶爸，那是一种奉献。如果一个男人在外面找不到工作，经济独立不了，在家里还不愿意把家里操持好，你这就叫不劳而获。所以你不是说你心甘情愿的愿意为他操持家务，你是在外面干不了活，你好吃懒做，你才做的这一份儿。从这个家里面搬出去，找到工作，再来谈这段恋情，明不明白？如果还想谈，先独立。对于你来说也是一样的，没有谁说我的事业比你的事业更辉煌一点，所以我就应该主外，你就应该在家里干活。
没有应该不应该的，只有愿意或不愿意的。你在他面前是一个女人，你不是什么公司高管。到了这年纪，谈点真情实意的东西嘛，你说呢？好的。就这样。一旦关系混乱的时候，怎么听怎么都不舒服。如果我们是职场关系的话，尊重是第一位的。但是在情侣关系当中，往往是因为是情侣，所以忽视了尊重。其实按理说，你们俩现在都是应该抱团取暖的。虽然你在事业上是得志，你在事业上是失志的，但是从情感的层面，你们应该是互相抱团的。可是没有，你们把生活当中不该有的所谓成功者的戾气和失败者的丧气全带回了家，就变成了一场说不清是情感还是雇佣关系的博弈。我一直觉得生活里面还是应该有美的东西，而且我愿意相信在这段感情开始的时候是有美的东西的，这个美就是简单的单纯的喜欢。但是随着日后关系的演进，把这段关系给扭曲了，重新梳理一下吧。如果有爱，你们就好好聊；如果没爱，或者爱已消逝了，你们就跟对方说再见，一起进入抖音真情六十秒。咱俩在一起有两年了，其实我工作这块吧，我也在一直努力，我也想抓紧把自己的工作稳定下来，好好跟你过日子。但是呢，我跟你提好几次了，想跟你结婚，你一直也不同意。我都希望你能好好考虑一下，啊，我也不是图你钱，咱们结婚前你可以做财产公证，我都可以同意的。希望你能好好考虑一下，尽快能跟我结婚。也许真的许多时候我没有顾及到你的感受，但是我真的没有把你当做一个保姆，可能是我自己过了这么多年，像老师们说的那样，我把自己过独了，可能是我不能理解你的这份心情吧。我也希望咱们都彼此冷静下来，好好考虑一下以后如何来相处。来吧，我们打开爱的记忆箱，看看他们封存了一些怎样的记忆。大姐，这是放了一个本子是吧？那是一个我女儿的作业本，她不是负责接送我女儿上下学吗？那天天还挺不好，下着雨，就快到学校门口了，发现作业忘带了，他就赶紧的回去给孩子取，他自己都淋湿了，这本子却一点也没淋到，我觉得挺感动的。啊，您那个呢？那是我平时干活的围裙，也是我在家里被压迫的一个证据。以后我想，不是被他压迫了，我想出去找份自己的事业，我要扬眉吐气。你在家里干个家务就要被压迫呀？我感觉那些活都不是男人干的，应该白替他说了半天话，所以你没办法了。来，请回吧，谢谢两位。来，请关门。在接下来的环节中，我们有请涂宇老师解答一下抖音 APP 上的朋友们分享的情感故事和问题。接下来进入抖音爱情小课堂。女人想你的时候就寂寞，男人寂寞的时候才想你。求而不得是最大的痛苦，在异地恋当中，女人的求而不得就是陪伴。可是男人其实不懂，心在人不在也可以使女人得到满足。一条微信，一个电话，自己穿暖的时候问问对方冷不冷，自己孤单的时候问问对方寂不寂寞。你永远要记住，有一个人在惦念着你。来看看这对情侣自己的选择是什么，请开门。来吧。我给他造成了这么大的伤害，其实吧，我也不是说不想让他出去工作。谢谢您，请回吧。接下来有请我们的老师进入到京云中央厨房，让我们一起进入伊贝诗爱情保鲜剂。有网友提问说，我和他结婚六年，感情一直很好，
但是呢，今年他突然被朋友拉去投资，还偷偷动了家里的钱，后来被我发现才坦白，保证以后不会再犯。但是他以前的保证也没有兑现，我不知道该怎么办了。其实你不仅仅要看好的是家里钱，更是要读懂他的心，知道他对生活的需求是什么，他才会什么都跟你商量，包括投资也就不会再瞒着你了。本节目由抖音短视频 APP 战略合作播出，上抖音看视频，保卫爱情有秘籍，去抖音拍摄分享你的爱情故事，带话题我要保卫爱，并艾特爱情保卫战抖音官方账号，你的视频就有机会出现在节目中，由涂磊老师点评指导。下载抖音 APP 去分享你的爱吧，下期节目再见，谢谢大家。